肺热咳嗽、睡眠不好。白菜干海底椰汤水，材料有海底椰、白菜干、菊花、罗汉果、姜片、鸡肉、红萝卜。肺热的时候，咳嗽、喉咙疼、口干，这一道汤水一定帮到你。它可以润肺止渴、健脾补气、滋阴养颜。倒上冷水，小火煮2个小时就可以了。肺热咳嗽、睡眠不好。白菜干海底椰汤水，材料有海底椰、白菜干、菊花、罗汉果、姜片、鸡肉、红萝卜。肺热的时候，咳嗽、喉咙疼、口干，这一道汤水一定帮到你。它可以润肺止渴、健脾补气、滋阴养颜。倒上冷水，小火煮2个小时就可以了。